我是瓜皮儿，绿箭侠第1季前情提要。奥利弗浪子归来，继续完成父亲的遗志。5年期间，家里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为了扳倒那些辜负了城市的人，奥利弗再次穿上了兜帽，用另一个身份伸张正义。期间，某个神秘组织为了套出罗伯特的遗言，绑架奥利弗。老妈为此给儿子高价聘请了一名保镖迪哥。迪哥是奥利弗的贴身高手。一次，奥利弗与死蛇的较量中，迪哥不幸中弹。为了解毒，奥利弗只能把他带回基地，并且坦白自己就是兜帽男。可兜帽男并不是什么英雄，他维持正义的手段只是杀戮。退役军人迪哥完全不赞同这种行为。外人看来，兜帽男就是个凶手，是个杀人不眨眼的罪犯。自这件事之后，两人也再没有联系。所有人都把奥利弗这个阔少爷当成了怂货，大难面前临阵脱逃。迪哥递交辞职信后，老妈又找了另一个保镖保护儿子。新保镖看着有点憨。奥利弗完全忽视了他的存在。近期，一个杀妻案件闹得沸沸扬扬，所有人都说是德克兰残忍地谋害了妻子卡米尔，并且证据全都指向了他。德克兰为此被判于死刑。看似一桩案件水落石出，奥利弗却发现卡米尔为一个叫杰森的人工作，而这个杰森正是名单上的人。为了给无辜的人伸冤，奥利弗准备给德克兰找一个好律师罗罗。当晚，兜帽男降临在罗罗家里，把自己的推测和证据都告诉了他，两人一阴一阳，暗中配合。转天一早，劳若在监狱里盘问了德克兰所有细节。距离死刑不到1天，劳若找老爹商量对策，关于兜帽男的事儿全都隐瞒了起来。不过昆汀自然是相信法庭的判决，还以为女儿脑袋坏了，去帮凶手辩护。同时，奥利弗在汉堡店找到了迪哥。首先感谢迪哥没有告密，其次奥利弗第2次伸出橄榄枝，邀请迪哥加入自己的黑夜小队。奥利弗把父亲的遗志告诉了迪哥，顺便调查了迪哥的背景。迪哥的老弟安迪死于带有箭毒的子弹，这明显是死士所为。如今这个城市没有人会互帮互助，一群祸害城市的人踩着别人的性命往上爬，还觉得一切理所应当。这群人警察和法官对付不了，就需要有人出手以暴制暴。奥利弗希望这个人不只是自己。说完，让保镖等自己上个厕所。迪哥看着保镖深感同情。奥利弗秘密会见了劳扰，双方交换了自己的线索。卡米尔出事前见过主管马特，警方早就审问过马特，但没有问出任何东西。奥利弗打算自己去拷打一下马特。马特被绑在铁轨上，随时有可能被列车碾成肉泥，吓得他把证据和证物全都给了兜帽男。奥利弗赶在第一时间交给了劳扰，这些罪证足以成为扳倒杰森的筹码。直到这一刻，劳扰才感悟到兜帽男存在的必要。两人不由得露出了姨母笑。第2天，昆汀登门拜访，因为马特昨晚报警说兜帽男袭击了自己，而透露情报的8成就是女儿。父女俩对兜帽男的印象完全相反。劳若带着证据走了一波司法程序，可这些证据并不能延缓死刑，最多是对杰森不利而已。在法律面前，劳若选择了放弃，除非杰森当面认罪。兜帽男听完，抓紧时间找到了杰森，用利剑逼迫他承认罪行，可还是晚来了一步。杰森派人提前执行死刑。劳若这会儿正在监狱里安抚德克兰，杀手开始行刺。奥利弗则伪装成狱警，救出了劳若两人。途中为了保护劳若，情绪失控，失血的一面展露出来，这感觉让劳若非常陌生。警方及时支援，解决了麻烦。这一失控让劳若对兜帽男有了别的看法，他也许真的像昆汀所说，是一个没得感情的杀手撒。这些话一阵一阵刺痛着奥利弗的心。好在杰森那边有人承认罪行，德克兰被无罪释放。与此同时，沃特发现奎因集团有一大笔资金秘密转账，莫伊拉对此表示不知情。沃特找来 IT 部门的费利西蒂分析转账记录，最终记录瞄向了奎因集团一座厂房。沃特输入了罗伯特，成功打开了密码锁，映入眼帘的竟是5年前沉入大海的金牌奎因号。想必那次海难是一场谋杀，而昆汀这边调查了最近几期事件的所有监控录像，里面并没有兜帽男的踪迹，反而一个监控录下了奥利弗的诡异举动。莫伊拉这边会见了幕后黑手马尔科姆，近期死亡的人他们再熟悉不过了，这个兜帽男明显是来清除他们这批无良商人的。马尔科姆察觉到名单已经暴露了，当然这些奥利弗都不知情。这会儿正和迪哥商量加盟计划，谈笑间就被昆汀强迫带回了警局。新闻记者迅速报道了这件事儿，标题：震惊啊！当地最有钱富二代夜晚竟然干出这种事儿。昆汀确信自己已经实锤，尽管奥利弗再三解释自己不是兜帽男，昆汀也只是说：真的吗？我不信。奥利弗让老妈帮忙找劳若当律师，起初劳若不愿意接单，又是前男友，起诉方还是自己老爹，可他还是被感情冲昏头脑，在法庭上申请监禁奥利弗，成功被判缓刑。当然，这保释金也花了莫伊拉1500万美金。有钱是最可怕的超能力啊！ What are your superpowers again? I'm rich.
之后的日子，奥利弗被带上轿铐，限制在这个小小几百亩的奎因庄园。这几万平米还不够奥利弗遛弯的，他当即向老妈申请举办派对。当然，这只是障眼法，实际上所做的事都在奥利弗的计划之中。他故意在监控下暴露自己诡异的举动，这样才能摆脱自己和兜帽男同时出现在星城的嫌疑。接下来的计划交给二把手迪哥。一名叫米勒的军火贩子昨晚抵达星城，他需要迪哥去调查这批武器会卖到哪里，装备都已经在基地准备好了。迪哥这边照常进行任务，奥利弗这边负责接受调查，佩戴测谎仪一个一个回答问题。多年的经验，奥利弗可以做到说瞎话脸不红心不跳，一系列虚虚实实恍恍惚惚的话，不但通过了测试，还挨到了 Sarah。Laura 可以说是100%信了奥利弗。当晚派对举行，现场不免有一群警方监视。迪哥把自己的调查告诉了奥利弗，今晚这批军火就会被卖到贫民窟，让迪哥去假扮兜帽男，奥利弗在家开派对，一切就水到渠成了。迪哥在那边刀尖舔血，奥利弗这边扮演阔少。经历白天的测谎 ，Laura 越来越同情奥利弗的遭遇，在亲眼看见奥利弗身上的伤疤后，更是流出了眼泪。真是伤在你身，痛在我心啊！迪哥这边身穿兜帽解决了麻烦，刚刚通知了奥利弗，一个杀手就赶到了门口。奥利弗眼疾手快，一记鹞子翻身，起来的昆汀一枪带走了杀手。因为昆汀的诉讼差点害奥利弗送了命，他心里也过意不去。加上今晚兜帽男已经出手，奥利弗被判无罪。虽说莫伊拉是个女人，但儿子遭到生命危险，他瞬间变 A， 当面质问马尔科姆为何要谋杀奥利弗。涉及家人的时候，莫伊拉根本不和他讲理解，因为早些时候大家都以为奥利弗是兜帽男，这也是马尔科姆的无奈之举。不过事情真相大白，马尔科姆再强硬也只能是低头道歉。两人转眼就锋芒毕露，都干过肮脏勾当，祸不及家人的道理要明白。再有下次，我给你表演一个教科书级别的翻脸。沃特这边也查了个水落石出，金牌奎因号正是莫伊拉花重金请人打捞出来的。尽管这样，沃特还在想方设法保护莫伊拉，可自己的线人半路被杀，他开始怀疑莫伊拉背后的势力到底是谁。既然夫妻间不能坦诚相待，那从今天开始就分居吧。奥利弗这边彻底被排除嫌疑，可他却没有排除身边人的嫌疑。这5年的经历，他没有对任何人提及，对最爱的人说谎是保护他们的唯一办法。说是这么说，奥利弗还打算在下半年继续扮演兜帽男，射杀那些辜负了城市的人。可他毕竟只解决名单上的人，这个城市还有数不清的罪犯在行动。4个扑克脸在光天化日之下抢劫钞票，还当众枪击一名便衣民警，生死未卜。这些事儿，奥利弗根本不想参与，还在基地里和迪哥来了场猛汉 PK。今晚他准备去干掉名单上的另外一个人摩根，一个乱用权力去给穷人停电停水涨电费的商人。迪哥却更在意白天的抢劫案，这群扑克脸是惯犯了，警方一直没有成功抓捕他们。迪哥希望奥利弗能够做出改变，斩草要除根没错，但草上的垃圾要稍微收拾收拾，不然这个城市会更加混乱。奥利弗的心思狭隘，他只想解决父亲留下的名单。不久后，奥利弗就收到了摩根自杀未遂的消息。迪哥猜测他可能是害怕兜帽男找上门，迪哥还以奥利弗的名义救治了受伤的便衣警员，让他暂时脱离了生命危险。迪哥正义感有点打动了奥利弗，反正摩根不用解决了，不如就去维持一波治安。两人分析了案发时的监控，发现开枪的人脾气异常火爆，手上还戴着大学戒指，可这扎画质完全看不出细节。奥利弗只能溜进警局拷贝一下卷宗，他们发现银行经理被揍了一拳，脸上刚好有戒指的印记。分析后确定其中一名罪犯是高中生。这所学校最有嫌疑的人叫做莱斯顿，高3就退学，而且仿佛人间蒸发。顺藤摸瓜，奥利弗调查了他的家人，结合案发现场的男女数量，奥利弗推测4个扑克脸肯定是这家人。很快，扑克脸一家再次顶风作案，逃跑的路上与警方交火，兜帽男及时赶到阻止了他们，让他这次1分钱没得到。这家人也纳闷了，这个兜帽男不是只对付那些有钱的坏蛋吗？父母建议消停一段时间，可斯莱顿非得要来最后一票，干完这笔大的再金盆洗手。奥利弗这边找到费列西蒂，查询斯莱顿一家人的各种情报，谎称自己和他是老同学。斯莱顿的老爹德雷克在奎因集团的工厂干了15年，结果罗伯特当年把工厂报废，导致他们家没了收入。罗伯特的一个决策导致1500个人丢失了工作，甚至连工资都没有结算清楚，又是负债子成啊！自己那么拼命保护城市，却还不如家族里一个决策影响大。奥利弗想给他们一家人一次机会，他找到德克雷表达歉意，还话里有话的告诉他别再抢劫了，自己能为他们一家提供工作和住处。走之前还不忘放下窃听器，可他们不听劝，德克雷为了儿子依然选择再干一票大的。兜帽男赶来阻止他们父子，却故意避开了所有要害。可警卫不管你是谁呀，掏出喷子一枪正中德克雷胸口。
趁警卫去叫救护车，奥利弗摘下兜帽，安抚了这个可怜的父亲。这份爱不禁让他想起了自己的父亲。哪个父母不是为了自己的孩子而活？这次行动的结果虽然出乎意料，但也许这是一种解脱方式。迪哥安慰奥利弗：如果你父亲有在天之灵，一定会欣慰，一定会骄傲儿子为百姓挺身而出。这也让奥利弗有些释怀，带着老妈吃了一顿既实惠又管饱老爸秘制小汉堡。母子的感情变得更加深厚。殊不知，不远处的汤米已经陷入了两难的境地，一边是情窦初开小老妹儿西亚，一边是成熟御姐扫妹子 Laurel。汤米表示自己太难了，我是瓜皮儿，让我来，不是，下期见。